有哪些值得入的冰箱。大家好，我是一说家电。现阶段大家选购冰箱的家庭预算基本上都是在5000内。那如何在有限的预算内选到省心好用的冰箱呢？这期视频我就统计了5000内主流品牌的多款型号，给大家3个选购冰箱的小建议。一个的话就是要先确定嵌入还是非嵌入，如果是要嵌入橱柜，就要先定冰箱再做橱柜。水电阶段预留好插座位置，在全屋定制阶段预留好冰箱嵌入所需要的尺寸，基本上就可以做到无缝嵌入。那如果是独立摆放的话，在入住时再选冰箱也是可以的。二的话就是要知道每个价位段的冰箱都有什么样的配置。那经过我们的统计，大致就可以看出，在2000这个价位段基本上就可以选到双系统冰箱的，在3000这个价位段基本上就可以挑到不错的支持超薄屏嵌的型号，并且在除菌机位上也有升级。那在4000这个价位段，超薄屏嵌和主动除菌已经是标配，基本上就是在保鲜方面做进一步的升级。比如说像海尔的全空间保鲜，但是像大家耳熟能详的西门子灵动生物保鲜，还有日立的真空冰温保鲜，在这个价位段都还买不到。3的话就是在品牌的选择上，有些小伙伴钟情于国际大品牌，有些的话就更支持国货。实际上在5000内价位的冰箱基本上还是以国产品牌为主，在性能配置上都已经很不错。在这个价位段里的国产大品牌主要还是以入门款产品为主，整体的性价比并不高。好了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产品推荐环节，我整理了在5000价位内值得入的冰箱型号，并按照零嵌和非零嵌给大家做了分类。先来看非零嵌的型号，更适合独立摆放不做嵌入的家庭选择。那第一款的话就是美的的531、532，这2款的话只是门体不同，其他配置都是一样的，也是双系统制冷的爆款热销型号了。保鲜方面配置了调湿空间，再加上3档变温空间，还有全长 PT 进位。实际上在这个价位段里，就冲着双系统制冷这一点就可以直接闭眼入了。那第2款的话就是荣升的513 Pro， 那这款的话也是同样给到了双系统制冷，保鲜方面给到了蓝光18氧线，蓝光18氧线也是荣升的看家保鲜技术，对于果蔬的保鲜很友好。冷藏室给到了 IDP 主动式除菌，再加上冷冻室 CC 被动式除菌，并且还支持冷冻室的负25度生冷速冻，保鲜进位都相对均衡。在3000左右的这个价位段里，配置可以说是非常给力。那第3款的话就是美的真香508，那美的508一直被称为冰箱神机，双系统制冷，法式多门，还带有 PSD 加智能净化主动式除菌，19分钟就能除菌除病毒，冷冻能力也有 7.5公斤。虽然已经上市4、5年了，但现在看来性能配置依然很抗打，能一直热销还是有原因的。那第4款的话就是荣升的526，荣升的这款也是双系统制冷。那这款冰箱的优势就是它在冷藏室、冷冻室都给到了 IDP 的主动式除菌，也是为数不多的在冷冻室也给到了主动式除菌的型号。对于除菌就业要求高的家庭就可以重点看这款。那第5款的话就是海尔的家宴509，这款冰箱配置了海尔的高性能全空间保鲜加上 EPP 超净，有这个配置的冰箱基本上已经属于海尔的高端型号了。追求高品质冰箱的家庭可以直接冲这款。那接下来的话就是支持超薄屏嵌的冰箱型号，更适合有嵌入需求的家庭选择。那今天推荐的这几款都是支持60厘米超薄屏嵌的型号，可以嵌入到60厘米的标准橱柜里，不会凸出来，整体的美观度上也很好。那第1款的话就是荣升的503、505，这2款只是颜色上的不同，其他配置都是一样的。机身的厚度是60厘米，带有蓝光18氧线，果蔬保鲜方面很有优势。有屏嵌需求，对于果蔬保鲜要求高的家庭就可以优先考虑这款。那第2款的话就是 TCL 的452，那这款机身的厚度是58厘米 ，TCL 一直就是主打的性价比，这款还给到了双系统制冷。除菌方面，冷藏室配置的是主动式的多碘离子除菌，冷冻室配置的是 T-Fresh 冷抑菌，还支持负40度的生冷锁鲜和负20度到5度的宽幅变温。在这个价位段里给到了双系统制冷，还有60厘米的超薄屏嵌，就真的已经非常有诚意了。那第3款推荐的就是小米 Pro 508，就是有好几款，但这款的性价比相对较好，机身的厚度是60厘米，法式多门，双系统制冷。保鲜方面给到的是蔬果保鲜期，再加上真品干货区，蔬果区还配置了水分子塞来控制湿度，冷冻室还支持负30度的生冷顺冻。在除菌进位方面，冷冻室配置的是正负离子除菌和冷冻室的银离子除菌，整体的配置还是相当不错的。第4款的话就是美的的真香508，美的508一直是非零嵌的型号，但是因为卖的太好了，所以在今年出了4款支持超薄零嵌的型号，有不同颜色和不同门体选择，保留了双系统制冷，还支持负30度的生冻锁鲜。不过除菌从 PSD 加的智能净化变成了全空间 PT 净位。那第5款的话就是海尔小红花系列的472和482，这2款的配置上都是一样的，就是门体不同，机身厚度上都是59.4，保鲜方面配置的是干湿分除，除菌方面都是主动式的 EPP 全空间超净，整体性能上还算不错。那第6款的话就是美的的421，这款是专门针对小户型的设计，机身的宽度只有64.3厘米，厚度的话也只有60厘米，但是容量的话是有400升，确实算得上是皮薄馅大了。除菌进位方面也是
给到了主动式厨具的 PST 加智能净化，小户型家庭选购冰箱也不用将就。那第7款的话就是豪尔的3茶花485，那这款也一直是豪尔的高端旗舰款，给到了顶配的全空间保鲜加上 EPP 全空间超净，还支持59.4厘米的超薄品签，还是法式多门，追求高品质冰箱的家庭可以考虑这款。好了，那今天关于5000内冰箱的选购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还有任何疑问，也欢迎大家在视频的下方评论区留言。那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也不要忘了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见。